大家好，欢迎来到慢生活。今天开始把这个杂木锯掉一只，这个可能是蜡树，就把它当成蜡树吧。锯掉这边左边分支，也给它做造型吧。这个杂树丛里面太多了，有的橡树本来就占了很多空间，其他的就让它不要长大，长造型就行了。今天把左边这一只终于锯掉了，下次再锯另外一只，这样就让它去长。它很会发那种小枝，让它去长成一个造型，学着修剪这一块，也会慢慢变得整齐起来。今天终于把这棵杂木右边一大枝锯掉了，现在就可以让它在这个地方去长新枝新芽，然后去剪造型。这棵我仔细比对了，应该还是属于女贞类的，它属于木犀科，绝对没错。它的花很像桂花，可惜它不香，而且小小的花也花也不够漂亮，所以它只能归为杂木类。女贞子它结的果子倒是一种中药，但是这边也很少用啊，牺牲一下，就当赏作为欣赏造型的灌木吧。现在你们可以自由生长了。哇，重力在帮我的忙啊。这棵橡树本来我也还以为要锯一个星期呢，居然倒了，剩下根部那一点连着慢慢修修就应该好了。然后请人把这个栏杆修补好，这一块也可以种一些花墙了，玫瑰啊，这个上面还有一点金银花藤，就让它们缠绕这一个栏杆。这棵橄榄树枝长歪了，想办法锯掉，让它这个主体部分向上生长。今天这一大枝橄榄枝锯倒了，然后剩下这几个分枝就让它长成一个主体向上，这块空间他们去分享，旁边还有一棵是橡树，也留着。今天把西南边上这个坡上的两棵石楠，还有一些胡椒树，那些杂苗修剪一下，清爽一点。好了，今天暂时修这么多。剪短剪小，清爽一点，不要在这一块乌七八糟，通透一点。从街边马路边看过去，这个也清爽一点。这两棵石楠就留着造型，其他的杂枝清掉。这棵长在这个栏杆里面，
这棵橡树今天请 garden 的他们锯掉了，现在还只是锯了一半，下次应该就可以全部锯掉，这一块就消除一个隐患。等树锯掉以后，把这个栏杆再修一修，我的花墙又可以继续向这边推进。Gardner 他们把这棵卡在栏杆里面的橡树也给锯掉了，栏杆也修复好了，正好原来那个橡树那个铁都嵌到树里面去了，对这个树也太惨了，现在锯掉了，不要往这边长。好了，这一条又空出来，又可以往这边种花啦，太好了。这个穿越栏杆的大橡树终于请 Gardner 他们帮忙锯掉了，然后栏杆也修复好了，现在这一块空出来可以我们经营，慢慢经营花墙，让它沿着这个栏杆缠绕，剩下的上橡树树干它们也锯断了，到时候再一点点清理。哇，终于解除我心头大患，现在放心了。请 Gardner 他们帮忙把这棵栏杆边上的 Pebble 胡椒树锯掉很多分枝了，这个根卡在栏杆里面应该不会再生长了吧，这个到时候看到它们发新芽长出来就要及时剪掉，让它慢慢枯萎吧，这一块消除隐患了。这两天城市园丁把这个栏杆外面那些杂枝长到外面去的都做了一下清理，他们每年会来一次，这样可以帮我减轻这边的负担。这边栏杆边上原来有一棵比较大的胡椒树，我们家的园丁他们割完了以后还剩下一些树枝，然后城市的那些绿化人员又做了大的清理，这一块栏杆边上空出来了，太好了。这棵应该是冬青树，它也穿过这个栏杆了，外面的枝城市的那些园丁锯掉了，但是还没有解决问题，里面我还得锯掉，让它在里面那个杆可以留着做造型吧，先把穿过栏杆的这个锯掉，否则它还得继续往外发展，没有解决问题。终于把这棵冬青树伸出栏杆的给锯掉了，一边锯一边剪啊，忙活了半天，总算不要让它往外生长了，里面你可以长造型，但是有点歪耶，这个根能不能够想办法震一震那就更好了，下一步再说吧。这一块栏杆边上经过我们家的 Gardner 还有城市的 Gardner 园丁他们内外配合，终于把这一块疏通了，这一条空出来就可以种花了，
这一边还要继续推进，这个应该是下个月或者下几个月的工作了。原来以为剪枝会工作量少一点，现在发现越来越大，而且一点没有减少，这是一个长期的过程。还要继续加油，希望把杂质全部清除掉，那个时候才可以享受成果。这个东边栏杆也是内外配合修剪，现在的成果这一条空了，然后继续往这边，这边还有很大的这种越过期数的树枝，这种要慢慢锯了。这一片一点点一点点的往上往北边推进，如果能推进到跟内院交接的地方那就好了，可是这个还得要很长时间，很多工作量啊。这就是十月的修剪的一些战绩，还是不错，也有大大的成就感。继续继续，谢谢。